爱是一种热情和感觉。爱是父亲无限的付出。爱是母亲不求回报的照顾。爱是师生一起努力奋斗的理由。爱是男女细心的为对方着想。爱是朋友之间的信任。爱是表姐妹一起玩乐的时光。爱是姐妹互相的关怀。爱是不分种族的。爱是珍惜自己。到处洋溢着浓浓的爱意哦。